家常美食，享受家的味道。大家好，我是芳芳。白山药营养丰富，富含18种氨基酸和10余种微量元素。冬天天气寒冷，我们要多吃白山药。今天咱们用山药和雪梨分享一个好吃又养生的做法。首先把雪梨放入盆中，加入半勺盐，用手给它搓一搓。食盐有非常好的摩擦作用，这样可以有效的把梨子表面的脏东西和杂质清洗掉。把梨翻过来，另一面也给它搓一搓，然后往盆中倒入多一点的清水，再用盐水把梨的表皮给它洗一遍。把它洗一遍之后，重新倒入干净的清水，再给它冲洗一遍，把梨彻底的洗干净，这样我们吃起来才更加的放心。接下来把山药也洗一洗，把梨控干水分之后，把它切成厚一点的片。雪梨是一种药食同源的水果，可以直接使用，也可以作为药膳。冬天天气干燥，我们可以适量的多吃一些梨。把山药洗干净之后，把它的外皮削掉，再斜刀给它切成薄一点的片。切好以后装在一个碗中，用手给它铺均匀，铺得薄一些，这样更容易蒸熟。开水上锅蒸上15分钟。接下来再准备80克的百合，往里边倒入清水，用手抓一抓，把百合清洗干净。洗干净以后倒入热水，把百合泡上20分钟。接下来再准备几颗大枣，加入1勺面粉。面粉有非常强的吸附作用，用面粉水洗可以有效的洗掉大枣表面的脏东西和灰尘。洗干净以后捞出来，控干水分，用厨房剪刀把枣肉剪下来。全部把它剪好以后放入盘子里。现在山药也已经蒸好了，用筷子轻轻一戳就可以戳透了。再用叉子给它按压成泥，再往里边加入2勺的糯米粉，用筷子搅拌均匀，然后再下手给它抓一抓，抓起一块山药糯米面团放在手心里给它团圆。全部都给它团成这样的小丸子。准备一个砂锅，把泡好的百合连水一起倒进锅中，切好的雪梨也倒进来，依次加入足够的清水，盖上盖子，先开大火把锅里的水烧开。水开以后，我们再加入1小把的冰糖，把做好的山药糯米丸子放进来。刚放进锅中的时候，先不要去搅动它，盖上锅盖，把丸子煮至定型。现在我们再来轻轻的给它搅一搅，等丸子全部漂浮起来的时候，把大枣加入锅中，开中火把大枣再煮上10分钟，把大枣煮至软烂，这样我们的雪梨山药丸子汤就做好了。冬天天气干燥，家里的老人孩子抵抗力低，容易感冒咳嗽，每天喝上1碗这样的雪梨山药丸子汤，清甜又营养，作用也是非常的好，整个冬天就再也不会发愁孩子感冒咳嗽了。好了，本期视频就分享到这里啦，喜欢视频的朋友们别忘了转发收藏或者长按点赞3秒钟触发超级赞，感谢大家的支持，咱们下期视频再见。